现在我要那个拿一些那个熬虾，熬虾起来，我要喂花枝哈，喂花枝。然后今天呢，还会再测试哈，因观众要求哈，观众要求我们测试一些测试几种饵料哈。好，那我们什么饵料呢？我们就先不说，我们等一下再来测试的时候就知道了。拿了饵料要来喂这个花枝哈，然后我们现在就是有几个实验性的饵料，然后跟一些比较旧式的啊，比如说垃圾鱼，可是我们垃圾鱼今天是喂活的、小只的、整只的，然后当然还有鳌虾，还有一些其他饵料，我们来看它今天的对这些饵料的反应是什么哦。好，来哦，十群哦，大只哦，谁敢吃啊？谁敢吃这个十群啊？凶哦，会咬人哦，当然要吃啦。哇，好，喂这些，先来一个什么嘞 ？OK， 特色鱼先来。那个，阿坤一直期待他们会吃整只的特色鱼。垃圾鱼哦，自首哦，垃圾哦，垃圾环保哦，来哦，耶，走啦。一般的从头去攻击哈，一般吃鱼当然就是用头去把它断它的颈部，可是可能这个垃圾鱼没有那么容易断的，那就看到我放鱼就是从哪里啊。